嘿，你知道 View3现在免费了吗？真的吗？在哪可以用？当然在我这里了。自从 View3发布了，我就没日没夜的为大家找免费使用的办法。睡觉不存在的，咖啡是当水喝的。朋友们，轻舟已过后空翻。那个让我们不保信用卡、无需验证、免费使用 View3的办法，终于被我找到了。还是搞顺。打开 Open with Google，在右上角用谷歌邮箱登录。又来了。还好难不到我。在 Google 浏览器右上角打开 VPN 插件，把节点选择到美国，就可以顺利打开这个网站了。进入到 OPPO 之后，下面有一些功能不管它，我直接新建一个工作台，然后选择最上方的 Generate， 在右边这里选择 View 视频选项，选择最下方的 View， 然后在左边对话框让它帮我们生成一个 View3的工作流。这个工作流大小随便怎么调整都没问题。在最上方选择 App 工作台，点击 Start 就可以来生成 View3的影片了。开始测试，这样比我聪明的 GPT 帮我写一个聪明的提示词，就写全世界都会有背道而驰的复仇大女主，写完就可以创死这个世界。我们把提示词复制过来，然后点击生成。等我们看这个圈圈转得快头晕的时候，影片就生成好了。Now I rise for 该说不说，这个提示词还原的真的很不错。但是如果你想重新生成，就需要点击右上角来刷新，然后重新写上提示词来生成。这次我们就来生成一个有台词的。你们曾经联手毁了我，现在轮到我了。你说的没错。现在轮到你们来尝试了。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如果觉得这视频比较有意思的话，不要忘记了点开这个微信关注标记，我去看我们下期再见啦！如果还有什么其他想看的主题，也欢迎弹幕评论多多留言。拜。